千杯万杯撒尤拉拉，节目才刚刚开始，怎么可以撒尤拉拉呢？几开心听的这首歌是斯圣德原住民歌手 N 唱的《白米酒》。咱第二点钟节目用这首歌来欢迎今天的特别来宾吴老板吴少文，你好。哎，各位乡亲，大家午安，大家好，大家午安。哎，你台语无较进步呢。大家午，大家午安，你是跳舞的意思哈？大家午。午安，午午安呐、啊，午安，大家好。我还记得我个性不跟你是台文科的同学对吧？但是你翘课，我无翘课。哦，我们无翘课的嘛，无较差哦。没有，我翘课也无较差哩。好，大家午安好啦。午安，午安，这个吴少文吴老板，今天邀请少文来到这部电影，其实少文是大米来宜兰了熟悉的老朋友，虽然我来不多久，但我感觉来的时候遇到的这个吴老板、已经是对我来讲让我吸收到很多很多农村的消息也好，还是说务农的一些好耍的事情，所以说今天一定要把他找来这部电影，尤其最近也还在做一个很趣味的事情，那等一下这点钟我们都会开讲到。不过最起码要先了解吴老板要来用快问快答的方式、我很久没算这样，要来用快问快答来认识一个人最近的方式，认识一个农夫最容易的方法就是简单的几个快问快答。吴老板，你愿意接受快问快答的挑战吗？来，一杯杯起。好，吴老板，请问你今年几岁？42岁。好，请问你在做位做田？盐山的。盐山这两个就好哈。对。好，请问你做多大？我现在个人是做一家地而已，但是呢、我还有做那个环境啊酱在卖。环什么酱？环境啊酱。环境啊酱是吧？嗯。好，环境啊酱是什么？辣椒酱嘛。对啊，我有讲不对吗？我们倒是讲咸椒啊啦。哦。可能环境啊嘛有人安尼讲啦。对啊。哦，好好好、好。请问宜兰的水产品上较常出现的动物，你凊彩讲五种。我要证明讲你真了。哦，嘉玲，水嘉玲，水嘉玲，是阿哥有迄、要讲台语嘛？国语也可以。白富养鸡是，还有这个黑个啥暗公教嘛？暗公教，猫头鹰啊？暗公教不是夜鹭啦？哦，夜鹭，夜鹭是暗公教。嗯，哦 ，OK， 好。阿哥有迄、黑个乌秋啊？乌秋，哦，对，乌秋嘛有啊，林地人的那种乌秋哈，嘿，林地狗甲人那款，好，还有狗啊，还有狗，那算嘛出现在水产品的动物啊，好受累啦哈，水蛤蟆啦哈，啊，那是水产内底，水产品，哦，安尼你真的有在咧顺产水的，好好好，安尼你即题，对对对，好，你过关，够。请问你一年探听你最喜欢哪一个月份哪一个月最喜欢哦想久哦为什么差不多九月的时候八九月的时候好就是现在差不多现在这个时间对对对对请问为什么最喜欢这段时间因为你那个厨艺嘛收了嘛吼、你那个加工嘛做了啊吼导游啊吼环境啊全都做了啊出货嘛出了啊阿哥要做菜要进菜嘛是十月的事情现在太热了、就是我们休息的时候、所以现在算是你做餐跟种菜中浪旁的一两个月对哦你还可以休喘的一两个月对哦好恭喜你最后一天请问可不可以在田里尿尿可以啊可以在田里放尿放尿可以啊放晒也可以吧好请问你敢都没做过有都有哦，你好大方哦，嘿，我是实在人，讲实在话，真的真的，我是捌听过，访问农民的时阵啊，我问伊讲，田里敢会当尿尿？有人有查甫的哦，是讲袂当，因为哦，田里迄是单阿公公的，单阿公公有太用心啦、有太用心的咧，你若真正需要，你嘛爱唔通面对太用心，你爱
背对他。对啊，欸、应该一定会啊，背对他，背对他。嗯、啊，个我蛮捌访问过查甫的，当然讲会使哩啊，无必去到位。啊，蛮捌访问过查甫的，查甫的可能会想讲，嗯，家己要尿尿较不方便，所以有人讲会，嘛有人讲无法度。嗯，所以吴老板对你来讲、嗯，你感觉无什么难度是吧？无，因为阮的田，我的田是离迄个有民宿足远的啦。好。嘿啊！你要遐做一工，你无可能讲，那个田么较宽、嗯，五分地你行去内底，啊要安怎出来？哈哈！嘿啊！你要变数真无，真无方便嘿。先开讲一下，先啊，你也来宜兰做田？因为宜兰的迄环境较好啦。嗯哼，嘿，应该是讲吼，我感觉讲即马管全台湾迄个吼，管政府内底吼，迄品质相关的吼，就台北市嘛，啊过来。高雄市啦，啊，过来就宜兰市啦，因为咱宜兰对迄老县长吼，陈定南迄个时阵就开始讲对迄宜兰的环境的保护啊，吼，啊，搁对咱迄个土地迄个愿景吼，拢规划要足好诶，嘿，是讲宜兰即卖迄个工业区嘛较少，嗯，吼啊，你要变更遐，你要做工业区，但嘛足侪人在抗议啦，诶，所以我感觉讲要搬来宜兰是一个离台北较，因为爸爸妈妈伫咧台北，嗯，所以我要。要甲因探望，还是讲我要家己要做田，啊，宜兰就是上好的所在。嗯哼，啊，加迄花莲加台东嘛，上远啊。嗯哼，嘿，你拢有评估过啊啦？对，啊，其实你嘛伫别位种过呢，对吧？对，啊，但是你讲桃园吼，我今年的桃园大溪，啊，但是吼，你感觉讲看迄个苗栗迄个大埔遐。吼、哦，迄政府要甲你收去做啥物园区，就甲你农民的地咱收去啊咧。嗯，伊是抢匪吗？哦，抢匪，抢匪哦。那、嗯、是讲，我想讲，宜兰县政府袂做这款的代志啦。嗯哼，他就讲来遮较袂较好。嗯哼，所以是真正专心想要务农、嗯，要过自给自足的生活。咁用安尼定义家己即卖生活，干？你安那形容讲，为什么要务农啊？照顾生活，这实际上去执行的原因。我袂用讲啥物自给自足。嗯哼，你做田就是要趁钱，啥物自给自足。哦，就是爱趁钱才、啊。自给自足是偌济？我是我讲哦，我一年要六开六十万，安尼有够无？嗯哼，还是一百万。啊，是自己住嘛有三十万，你看你自己住是爱偌济？每一个人标准要求不赶快。对对对。哦，嗯、所以爱赚钱要是目标的对。当然啦、啊，做田就爱赚钱。嗯、啊，你真有信心？你感觉做田会赚钱哈？对，我感觉讲吼，爱有想法，爱迄个有想法啦，还、嗯、要有计划，安尼会赚钱。嗯哼，嗯啊，你已经伫家做几档啊？嗯，我。第四年啊，第四年啊，伫山仔遮做田第四年啊。啊，咱对吴老板吴小文、嗯、啊，有人是叫吴小文，有人是叫阿伯。好，阿伯、嗯、啊，对，阿伯对。哦，我咧一讲到阿伯，应该大家记忆哦，有一寡记得，哎哎，有想起来，嘿、欸，奇怪，这个阿伯听起来熟悉，是不是？迄旧年捌伫咧选举啊，一个拢开迄金门的这个、嗯、世代会车。啊，是给去租买，吼、哦！啊，哪讲证件，伫咧选举的迄个阿伯，对、哦，是不是你本人？对，就是我本人，就是吴小文本人。伊是绿党社会民主党提名2016年宜兰县立委候选人啊，伊去年啊，不是伊啦，就是你本人。去年选举的结果是得到10,738票，排名第四名。哇，还讲真的啊，对宜兰人来讲，这成绩是真不简单的呢。我妈妈听，冇、嗯、听我宜兰在地的朋友哦、喔嗯，这掠戏的，卖戏的啦，直直讲讲啊。不呀，你这个朋友后来是偌济啊？我讲哦，一万出头票，讲哦，安尼无简单，一个少年人，啊个嘛是无什么背景诶，卖讲无什么背景啊，是无背景。其实我是伫咧好奇讲哦，这个为除了讲做田一开始的想法，甲后来。要伫宜兰，要来代表，推算出来，要来选立委。这今仔日已经不是伫咧选举期间啊、嗯，所以讲大米才会想要甲吴老板邀请来节目中，会当较无压力来开讲者、嗯。其实
为什么你会感觉讲，像讲做田，是会当赚钱的？啊，不过一般人都感觉讲做田袂富气啊，所以你务农甲打你家己会当安定家己生活，还是有什么元素？有什么款的？一寡方式，还是你的做法是啥物？你感觉其实这生活是安定的？哦，是安尼吼。今麦咱台湾的农业的问题有方方面面足济啦吼。啊，我是感觉讲第一点就是讲咱政府对农民的这吼，袂使讲照顾，是政策有问题，出问题。啊，像讲一般来讲吼，应该是讲咱农业吼，咱台湾就是讲。华人呐、啊，讲华人是台湾人，凊彩，反正阮古早有一句话讲以农立国，啊、以农为本，对不？啊，你是讲，这咱台湾人食的米是上种的，嗯哼，那是农民种的，啊，农民是种米吼，台湾全台湾人食的人就是农民，对不？啊，你看即马全台湾上无钱的人是啥？就是种米的农民，嗯哼，种稻仔的农民是上无钱的，做田人。特别是是种米的，尤其是种地外的对啊，对对对。哦，这问题就是讲，吼、哦，咱国家就是对外靠外国进口迄个稻米嘛，吼、嗯嗯。啊，第二点就是讲，你农民本来你应该有，我今天做产人对吧？吼，啊，我退休的时阵，你是不是你应该有好些保险？就是讲啊，我退休了，我是农民，啊，我会当领像那劳工还是讲就军工小，你会当有一个退休的退休金。嗯嗯。啊，阮政府迄个时阵拢无设计。拢无设计，无设计对、嗯、啊，妈没有，妈无健康保险对吧？哈、嗯、啊，受害就是受伤还是什么都没有职业灾害保险，啊，这款的职业像要走，像要走，无、嗯、人要走啦，嘿、嗯，啊，你就是选举的时候，你就讲啊5000、6000，你发了劳动津贴给农民，你是讲农民是笨蛋那是啥？咱今嘛不是讲你选举的时候吼，你提迄劳动津贴出来，安尼给1000块，咱就真欢喜。农民爱的不是钱而是尊严呐、啊，所以刚刚讲，这农业要进步有要很多原因吼，不能赚钱不是农民的问题，其实是国家政策的问题。好、嗯，阮国家就是无对这政策方面好好啊，迄落给设计啦、设计啦、嗯。对，嘿啊，嗯，你讲做产当然会当赚钱啊，你农会那边要改革，好啊，牛乡遐嘛爱处理。你牛胸啊，甲农会你无处理，啊，代志就大掉。农民就是互人食了，食甲迄个吼，软头青骨对，嘿嘿。啊你，你政府要补助要安怎？你对农会还是对迄个牛胸啊？这款的大型的迄垄断吼，这实在是对农对底层的基层的农民真无好。嗯，是那你有这么多观察啊？你其实那是讲哦，来宜兰都适当。其实这个你过去嘛，拢一直做社会运动，或者是看关怀弱势这种进入关系哈。嗯，觉得国家吼、哦、爱好啊，农业做产的人的生活应该也爱好。嗯，无只爱这个土地吼、哦，就无人要种，无人要种就摕去卖，摕去卖就是起厝。啊，台湾就小，就阮土地不无济嘛吼、哦嗯。啊，咱如处路去路，这就是讲对咱整个环境都不好，嘿。嗯哼，对啊。啊，你伫咧除了做产之外，其实迄届哦，伫咧去年的时阵、嗯、啊，伫咧招选举的时候、嗯，我大概哦会当透过讲伫边啊，伫咧听，伫咧熟悉吴老板，嘛熟悉咱宜兰的各地因关心的是啥物的时阵、嗯，我都。一听再听，听听的就会知道说哦，其实农民或者是渔民拢同款呐，有当时是拢干那过日子尔、嗯，不太知道自己缺什么，拢无啥去想着讲，其实家己失去了什么，有受到什么较不公平的对待，在、嗯、这方面常常家己拢袂好去想，对、哦，嘿，啊有时透过一个小小的提醒，也是有人。替咱做一寡资料的整理、嗯、啊，来了解了咱个地当个较无同款的判断，这都是有咱嘛是真有需要讲多听一些。嗯、所以吴老板伫今仔日8月27，恭喜伫你较空闲的时间，会当来靡靡之音。大米嘛希望讲，小等会当继续阁讲看卖啊。你其实了嘛，定上电视啦，啊，这个上节目。
讨论这做者公共议题、公共的议题，嘿，一旦佮甲咱分享较济看卖啊，为什么这个代志爱一直安尼大声个讲出来？啊，你要甲大家提醒是虾米？啊，大家应该特别在乎的、爱重视的是虾米？先听一首陈小霞的歌《咖喱昂啊》，咖喱昂啊。一条线，两条线，十条线。八条线，咖喱红仔的运命，条条着靠人来搬。十点二十三分，你等你收听的是《靡靡之音》，礼拜日早起十点至十二点，陈小霞的咖喱红仔。吴老板吴少文今天是我们的特别来宾，他的台语越来越好啊，我要来个科奇科奇看看咧，咖喱昂啊是什么你知道吗？就是傀儡啊。哦哦，你知道哦，啊，傀儡那用台语说就是咖喱昂啊嘛吼。对，不过咖喱昂啊是什么款的一种表演，你用台语说看一下。就傀儡戏啊。你什么？一个变国语哦，哈！下面有没有听无列？就是咖喱昂啊，是一种互人操控诶，对 对, 對，手肯用手伫咧家人诶，对嘛？吼，家己诶脚啦、手啊，拢家掌控了他的手跟脚，掌控，掌握着伊诶脚甲手，哈、哦，只有伊诶心无家掌控。真的是这样念吗？掌控掌。控制，好，控制，对嘛？控制，我去用拍枪，竟然有来宾的台语真差，佫敢甲我拍枪。好，就是红啊、喔，也卡手拢互人控制啊，叫伊做啥伊就做啥的对啊。而且吴老板，你总属这個社运哦、喔，社会运动嘛，贵人当啊。没那个，没没没，无呀。你是不是嘛？看这袂贵公哦，有当时啊去互控制，啊，拢袂当有迄个伸张自己的声音的迄种情形。你嘛拢真看袂过吼，诶、欸，你大部分人拢是安尼，这我袂看袂过。哦，你袂看袂过，就是讲互人控制，啊，佮互人迄拍咧土地安尼解。敲落安尼，甲伊踩过去安尼是袂使哩啦。哦，啊，你好像控制安尼会食会饱安尼还好还好啦。哦，你这有听到的差别，我有听出来，就是防控制，然后甲你吃药吧，生活会过，要还好。大部分拢安尼啊，大部分拢安尼啊。啊，我那好人控制，佮打滴口卡，佮站落去，你讲安尼都你都看袂过啊？对啊。哦，啊，不过是不是？你伫宜兰，你敢有感受到讲什么？什么时阵，互你安尼看袂过？做产这几年来，宜兰是还好。哎、欸，你有感觉我伫挖坑给你跳吼？无啦，宜兰嘛是有这款的代志啦。嘿、嗯，像讲迄顶摆迄耀华迄工厂的代志喎。嗯。哦，你火烧，哦火火安尼烧安尼死死的人，像去年还是前年嘛是有死人对不？啊，迄款的代志，你就是咧工厂甲迄个政府无处理好势嘛。啊，你就是讲宜兰人的少年人去死着，死别人毋是死家己就会死哩嘛。嗯哼，系啊，啊讲就讲啥物，哈啊，这岔题啦。反正我的意思是讲，到处都有这款的代志、嗯，啊，且咱看咱人民看不看得过去，要不要起来反抗啦？嗯。嘿嘿嘿，自从去年，唔知是不是因为你选立委的关系、嗯嗯，啊，你有真侪有机会当讲出家己对农村、对农业的一寡见解啊、看法、分析，所以讲哦，一寡电视节目的这个新闻评论节目啊，嘛拢真爱找你去上节目讨论公共议题，不管是农民的福利啦、农业政策啦、农地农用等等这些，你拢已经拢参与真深，啊嘛拢定有机会安尼伫咧画出声，这做产人的声音嘛，会当安尼画出来。其实会当互人重视，这真重要。我因讲以早无介注意到讲，是不是真正有这个咱的这个公共媒体定会当安尼注重农民的声音？啊，今麦豆豆，我感觉有伫咧改变，你有感觉到无？嗯，较有哈、哦，嗯嗯哼，因为我是感觉讲这个时代吼，伊讲是不幸嘛，是大幸，就是讲。现在的年轻人，我说不幸、哦、
我讲大型是讲，即马少年人较免烦恼食饱的问题。嗯，哦，因爸爸妈妈家饲好，饲的都饲都养得好好这样，所以少年人开始当讲对家己的发展去放手努力啦，哈、嗯。啊，所以即款的少年人伊就较有理想吼，去讲去做家己要做的代志。啊嘛，甲迄个爸母安尼就是反抗吼。北部叫伊走东，他就走西，这样。这是大幸啊，不幸就是讲，咱今嘛少年人嘛是伫咧都市嘛是拢食无饱吼。你对六点吼起床啊，啊到迄、那个你工作到暗时十点吼去困吼，你可能一个月赚唔到三万块啦。嗯，啊一个。要住在台北市呢，其实嘛无法度迄个存钱，嗯，所以安尼少年人要对农村，要对家乡吼去生活，这是我嘛感觉是大幸啦，嘛、哦、唔是大不幸，但是迄就是时代的问题，嗯，啊，所以农村有少年来对要去做田，就是即马为我这农业新的希望伫家呢。嗯哼，哦，你好，我想到顶阵妈妈一个来宾伫咧讲，农村其实是安大人心的真重要的所在。啊，安大人心就是哪里讲的讲，那是讲都市有当爱拄到一寡生活真正是较无好过。啊，上起码要因当爱农村，这讲起来是。这好像有点相反哦。最近咱那是这几两年，大家拢讲哦，放弃百万年薪务农，嘿，无迄代志，嘿，无迄代志。家己拄到不如意的啊，倒来家乡诶，或者是走入农村务农、嗯，这个情形嘛是真多。所以你意思是讲，到这个农村应该是这个接纳。一寡新生代的这机会嘛，是愈来愈大，是吧？对对对，嘿，所以我是感觉讲，即马是咧是一个足重要的时阵吼，像讲即马咱政府民进党上台以后吼，伊就讲要啥物转型正义，我是感觉讲农村嘛有一个转型正义爱处理啦吼、嗯，因为咱自细汉时阵，我足侪迄个。我读大学的时阵，差不多二十年前嘛吼，就这迄个我读政大吼，啊我就这同学拢是对南部啊中部过来读册，吼，我是感觉讲迄个时阵，咱拢台北加迄个东南部的拢格格不入啊呢，是我很后面才感受到说，其实啊因迄个时阵都无啥物要甲别人讲因爸母是做啥物工课哦。啊，这个问题就是讲，咱其实在足侪农村的囡仔吼，去台北读册还是去都市读册了，伊其实足介绍因爸爸妈妈，介绍因爸爸妈妈讲，因爸爸我是农民的，嗯，也讲我种卡囡啊，阮爸爸做田人，无啥要讲这的着，对哦，因为因干妈讲就很自卑吧，嗯哼，啊，但是这我就多多要讲的问题就是讲，这就是阮国家吼。我这个农民的这个职业有一个相当程度的一个尊严，嗯，所以现在要处理这个农村的转型正义，就是要处理要让我们农村的这个市大人要让他们知道说他们是对台湾过去的这个发展有很多很大的贡献，嗯哼哼，他们的这个付出也是对台湾进前的迄个发展嘛，很多牺牲，嗯，贡献跟牺牲，嗯，啊，国家你今麦就是爱尽全力来，把这因的尊严，卖给恢复，卖好因干嘛？讲过做产人是就更小的代志，嗯嗯，啊嘛卖好因的迄个子女吼，人家后代后生讲干嘛？讲哦，这代志无哈多，个较这工课无好，嗯嗯，国家应该爱扶植这个全力扶植农业啦，嘿，我是刚刚讲这是现在很重要的，就是我在谈农业的这个重要性的时候，我认为人的就是农民一本人吼，一本身刚刚讲的这是有尊严的一个工作，这是最重要的代志。嗯，不过伫咧设计伫咧造的时阵哦，你也听到咱家的较顶一代的。正港近在地这些农民朋友、阿伯阿公，因家己的心声有是虾米？
你即马拄只讲的这尊严啦，这个对农业是不是有受到政府重视？因是不是心声拢已经迄个声音拢足细声呀？咁要有人真有气来会话声讲对啊，唔都爱甲阮争取一个什么？你讲我干那讲咱宜兰人就好啊，有啥物特色无？我之前是做迄、那个一些服务工作，我社工嘛吼。你看原住民吼，还是讲劳工，还是讲农民，还是讲我讲迄个新移民有无外劳因款，就是因对家己的权利唔知影，无清楚。但是我感觉个农民其实真清楚，因为农民是无摕别人的迄个薪水。对对对，你无对头家摕薪水的时阵，你就是你家己挣偌济。你收偌济，你就交偌济，你就摕偌济，所以迄个钱吼，啊，这个政府的补助是足重要的。所以因对这个风台来了啊，我这会敢去想讲说摕偌济补助，啊是这去浪费啊，即卖申请啥物钱，啥物有无？因对家己的权利吼，是其实是知影，所以因即卖你讲你即个这条袂使，你迄个无合理，因拢知影，就是讲。政府就是把农民吃掉掉就对了，吃死死，因为农民就是人真多，但是可能拢好浪费安尼，我不要讲迄怎么讲，反正就是农会有很多也是控点，就是控制他的部分啦，所以我感觉讲今嘛农民伊要团结吼，要发声还是这个字还是讲话，农民要发声，好要团结，其实还是有很困难呐、哦。但是这我感觉讲对罗岗就无同款哦。罗岗一，除非他今天被解雇，还是他今天直接那个手被砍掉，被机器锯断，他不会去看说哇，今天劳基法里面有什么在保护我？那是我应该有的。很多劳工到手断掉，或是已经脚断掉了、然后那个。资方把他就是恶意的处理完的时候，他还就傻傻的拿个50万就走人。所以那个是不，可是我认为农民本身对自己的权利是就清楚。就清楚啊，只是讲嘛是，就是平下崩嘞，都清楚家己嘛委屈嘛是安尼承受的对啊，嘛是接受的对啊，就是较无都有一寡机会，还是讲真正感觉有希望，会当把迄家己的本身，会当得到的物件大声讲出来呢。因为农民的迄个性格吼，个性啊，个性可能就是看天食饭、啊，对。而且有时阵就讲啊，这是天公伯无爱互我食，无法度。迄时阵就我感觉讲，这个嘛是古锥，但是迄。拄到迄要家己恶意吼，恶意欺负你的，的嘛是无法度。尤其摊像即阵嘛，又个有伫咧讨论讲，那几个少年人当爱务农，啊，职业灾害，务农的职业灾害，这从来都无人伫咧讲嘛，对吧？哈，这你跟务农在做当，可能你的职业灾害，哦，我知，顶其他规个金卡。肩胛指甲整个掀起来嘛，去咖啡的时阵去不小心用掉嘛，对吧？这都算职业灾害呢，对吧？那讲的劳工的保险啦，哈，或者是公保、公家、公务人员，这种有职业灾害的这个保险理赔，啊，不过农民是从来无这项物件的哈。对啊，因为迄个时阵咧，迄处理农保的时阵吼，咱就是农会不够凶悍呐。像讲迄余会因着干，伊着甲政府安尼吼，甲伊创低啊，是甲伊骂，就反正农会余会后来就是用劳保，劳保啊，吼、啊农民就无农保就无迄个劳保诶，同款诶劳保安尼，所以我感觉讲是咱农会嘛无要替农民发声，无要农民发出声。啊，你头头有伫咧改变，这是不是最近这几年有伫咧叮当，有伫咧头头有希望无？你感觉？有人真侪人伫咧注重啊无？有啦，有。对，但是还是爱用心起大，爱叫要爱看下人，爱好因好因口，爱好弯爱好弯口啦。我意思就是你们要当我们的靠山啦，因为那起码出去如果说哦，我要争取这个劳工
农民的退休保险，还是讲我买农民的职业灾害保险，恁都要甲阮停啊。嗯哼，无咱这少年人嘛，讲讲啊，恁这少年人，你因为政府因惊的，唔是咱这款的少少人的少年人，因是惊讲这老农民在后边选票啦。啊，因之前刚刚选票就是靠迄选举的时阵，迄老农津贴就会当安抚。嗯，好。按耐按耐对对对对，给你按耐，靠老农津贴来按耐。但是农民不是按呢，当收买的啦。嗯，对。时间在点三十八分，咱今日登地咧访问的是吴孝文，绰号阿拜，吴孝文吴老板来到这部中。咱继续来听一首歌，我是想到这首歌是因为哦，咱日头赤炎炎，虽然个性啊，这首歌里面唱到的。不过其实，咱若讲除了咱家己嘛，要去顾着别人的时阵，这性命意义就较无同款啊嘛。只是讲即马讲起来有积极精神的人，可能是无介济，所以才会迄当年代有一个叫做聊天顶的迄个季节，真使人怀念。咱来听这首歌。叫做聊天顶由冰果演唱。讲到这个聊天顶，是咱台湾传奇的第一人。讲到这个聊天顶，点在咱心中是真无共，帮助着散车乡亲，反抗遐个日本人。经过了这多年劫，伊的故事依然流传在民间。讲到这个聊天顶，现出时是无得找，人人是顾家己，啥人会管别人是安怎过？日头是赤呀呀，今日是谁人过？生命颠倒是有钱人阿爸，无钱人皮皮喘，无人会管你是我。讲到这个聊天顶，这个聊天顶是咱台湾传奇的第一人。讲到这个聊天顶，点在咱心中是真无同，帮助着散车乡亲，反抗遐个日本人。经过了这多年劫，伊的故事依然流传在民间。讲到这个聊天顶，现出时是无得找，人人是顾家己，啥人会管别人是安怎过？日头是赤呀呀，今日是谁人顾性命？颠倒是有钱人阿爸，无钱人皮皮喘。无人会管你是我，讲到这个聊天顶。你是去倒位聊天顶？要去倒位找聊天顶？像是今晚的聊天顶，讲到这个聊天顶。
今晚时间在点四十三分啊，今天第二点钟的秘密之音特别来宾是咱的吴少文，在宜兰宜山做田的吴老板。伊吴老板，其实你刚刚讲你种水稻，我知影你种真侪啊，种水稻啊，种菜嘛，啊菜嘛真侪行嘛，啊个嘛芋头啊嘛，今年开始有芋头啊嘛，对不？嘿，那是阮有间农场啦，咱有六个人斗阵种啦，唔是我家己种的。是，啊，你都真够真够少啊，对吧？你人民真快，真够少，啊，少少的大家共同来做一挂有意思、有意义的代志。啊，今麦说来时间嘛真宝贵，来讲你最近当地的进行，哎呦妈，唔是干那最近，你进行真久啊呢？一个宜良号，这叫米家，你要开一间米家，简单讲就是安尼，对吧？对。对对对，哎，冬米家嘛是，我就是要做一个娘兄啊啦。哦，嘿，要做一个娘兄，要做生理人的 对。对对对对，因为吼，我刚来宜兰四年了，我感觉讲宜兰真可惜，因为吼，咱有足济好的物件，但是咱我唔知为虾米都无甲伊推销出去啦。嘿，好比讲咱的啊水稻就免讲，因为咱水稻好。但是咱呢，稻啊拢是青挂着，交去花莲台东，还是搁送去台中，所以咱无家己的品牌啊。嗯，无品牌，啊你就爱小小卖给别人安尼，青挂着卖啊安尼，互人包包头包起啊呢。嗯，吼，啊这是唔对的代志。啊，第二点就是讲，咱其实宜兰的这个有两项的物件吼，我看台湾嘛是就所在当高温竞争的，就是讲咱的土豆吼。嘿，迄台南九号其实。伫宜兰生啊，足好食诶！伊边边是台南九号，但是你伫云林啊，是讲中华吼，拢无咱宜兰的好食。嗯，咱海边就是上好食。嗯哼，啊，这可能甲咱的迄个气候嘛有关系吼，因为咱天气较，咱的阳光较少，可能那生长期较长啦。哇，所以迄个味吼，它的那个味道就是特别好。嗯、嘿嘿嘿。啊，过来就是咱的迄芋头吼，安尼芋头啊，就是要做导游的这物件。嗯哼，啊，这其实宜兰嘛有一个就让人骄傲的部分，就是讲，即马吼，你讲看六七十岁以上的迄阿伯阿姆吼，会做导游人啊，够足济。嗯，这嘛是台湾白的所在看唔到，看不到啦嘿。所以你这部分你就是要给它发挥吼，所以咱宜兰即卖就是你爱去发挥咱最好的物件，可比讲个咖啡笋嘛是。哦，宜兰的咖啡笋、啊。现在全台湾的咖啡笋，你就咧玻璃呀、啊，还是讲三 G 玻璃，对，啊，打开嘛吼、嗯，啊，其实你玻璃遐的咖啡笋，伊就是。全年拢咧种诶，迄、那个味吼，高温宜兰一年一摆诶，迄个味就是无同啊。你拢食过是无？对，我食过。啊，无你市场卖拢是玻璃啊，玻璃啊，你无咱诶好食。所以我感觉讲，啊，够有咱诶滴笋啊，吼吼，啊，够有咱诶蚵啊，虾米，这拢是爱去都努力的部分。你讲这样好的物件，拢能标榜讲这是咱宜兰的品牌的、嗯。不然今嘛，那大家来宜兰铁佗，想到宜兰是啥？童玩节对。啊个啥？啊，牛舌饼啊个啥？泡汤。导演，你安尼都发展落去，咱农民就是去吃土啊啦。你政府无法都对这有。特色的农产吼，去推销吼，去行销，啊，你就以后农民就吃土啊。嗯哼，嘿，你依然无像别个所在讲，我来讲，我知影这是农产下面是好诶，有特色诶，你就爱甲伊推出。无以后我有讲，对咱农民的发展无好。嗯哼，所以起码咱迄我要当粮商，就是讲我要对接哦，咱的芋头啊吼，啊加咱的土豆开始较有品牌去推销它，嗯哼，嘿，啊，搁有这个稻米的部分，我可能对这迄出产的所在开始，因为出产的所在就是咱最上好的所在，啊、出产的所在就是青高阿家嘛，啊，搁有对，啊，加内城、大湖遐拢有啦，是是啊，柯南嘛遐嘛有，柯南也是对，柯林，哦，柯林，东山的柯南遐嘛有，哦、啊，搁有迄、那个。那什么门啊？当山还够几个下面门？当山
所以你特别米的部分，你的强调的是伊的特色，除了讲出产的所在是有温泉，水质好，啊，够有啥物？出产的啊，水质好。水质好，对，水质好是上重要的，因为你现在对这开始推广的话，它可能以后在水质好的地方，它可以形成一个专区啦，水稻专区，这样你要推刷那个，友善还是有机，比较有可能，这样整区的那个农民的生产的价值就会提高。所以你有特别买，希望讲是针对优先环境的这种种植的方式的地瓜的对。咁所有的粮食，你拢会强调讲，需要讲爱友善环境的方式种植的。你应该是讲这市场的需要，这市场的需要。你即马因为咱国家有高公粮嘛吼，你农民你有两个选择，你即高公粮吼，你就摕一斤吼二十块。18块、23块这个计数，你就去，你卖去遐卖给政府嘛，你交给政府嘛，这一条路。你上少你爱种个20家，20家你才有赚钱嘛。但是你今嘛，你要做遐有啥是有机这一块无？你可能2-3家你就会当赚钱啊。就爱家己要选择，你农民爱选择，你要安怎去种产，较会赚钱。你讲那是好做友善有机的，即有市场，啊，种少少啊，安尼就会当赚钱。啊，迄个情形敢会变成讲，我即马才对人伫咧种友善的有机的，啊，迄市场敢会已经变真细啊，我阁对人去抢，敢会抢无？那是有人会安尼烦恼咧，你感觉？我是感觉讲吼，即马是你迄个市场阁伫咧遐，可能介绍会落，较落一撮，会落。不一定一算，我现在看不出来。你政府的公牛它有一天就要取消了。你政府的公牛要取消的时候，其实你农民就没有地方交公牛了。请问这些农民牛是要交去哪里？你的地方要你吃要交去哪里？你交给牛商一斤10块，你敢会你心酸的。对啊，所以你自己，我现在想办法要市场要开出一条路嘛，有善有机，无就会检出啊！嘿，你就是爱对遮个市场去拍拼，所以这部分我唔知影观众朋友有够有人在种稻啊，是哪？可能爱想，可能5年左右，咱公粮就要取消啊！休耕补助可能嘛要取消啊！所以这农业的这环境有足大迄个变化啦！可以政府对这有机加友善的这个。工作方式的这个步骤会愈来愈重，对，现在都在咧真注重你讲这方面嘛。对，啊，不过你会当讲给咱哦，平啊做产的务农的，即个听众朋友，你话更加了解一说，讲是安那做优先的、有机的会有市场。即卖消费者会真正咁教育起来，咁真正大家拢这样啊，会有这种要支持环境的观念。你感觉这个市场是大的，是因为这个。台湾的有机甲友善的计较悬，唔是因为伊应该遮悬，是因为应该是讲，是因为咱政府的补助拢对咧惯性的农业去补助。你知影我的意思吗？你本来你可能这高公牛啊，是些粮肥料啊，吼农药的迄农机具的补助，拢是对惯性去的吼，所以一惯性的迄计较。很低是因为政府大量补助，所以对这安尼大家，我这想法大家会当接受啊，你就会知影讲，以后政府加些补助，吼、哦，迄、那个休耕补助啊，加这哦，嘿，公粮收购的这取消以后，一些足侪钱被释放出来，那你这补助那也对起有机该友善的时阵，嘿，有机该友善的生产成本就会下降。所以市场的价格也会下降，因为我们生产成本已经下降。你想看看，你以后政府哪都不爱补助那个惯性的农药的时候，他补助有机肥，现在他政府说，我这以后这什么机械我都不爱补，你做惯性我不爱补助，还是说你这个产租，你这区产，你种优产还是优机，我就对地补贴你1公顷3万块。你这样生产成本又降低了，你一公顷3万块，一分地不是3000块吗？好，我3000块补贴你的
地租呢，嗯，你生产的成本不是够落啊，够下降嘛，所以你政府现在就是安尼有计划的在补助的时阵，以后咱的迄个有机的这个稻米吼，继续是会下降哦，欸欸欸，市场是安尼来，不是讲大家有钱去买有机米啦，哦。对啦，我想讲，我等下我跟你的朋友，啊，你话介绍你怎样？哦，介绍你怎？最后这句我听，哦，你我跟你介绍，我跟你介绍。吴老板，你实在是真古锥呢！哦，这样的解释我完全了解啊，嗯，所以这嘛，让我的矛盾拍开啊，嗯。因为我原本就想讲，对啊，咱是真想要支持优先有机啦，他们觉得又比较起来就是计较较悬，我身为消费者，我都较无法度定定安尼开。不是安尼，国外的这个有机吼，国外哈，拢是政府给补贴的。哦，哎，不是讲下较有钱去吃遐物件，不是啦。是是好，这今仔日吴老板带来的这个消息嘛，好咱大家一挂新的思考，安尼希望讲有机会真正大家呐拄到吴老板吴小文阿伯，会当个加加请教官嘛，无要紧，因为阿伯你就是真骨力的帮咱大家农民农村做功课的人啊，对吧？是是是，欸，不敢当，不敢当，不敢当，你继续给拍片来去啊，好好，啊，给咱报一下，你这个宜良号，你要做牛胸啊，画足久的啊。店都还没开嘞，你那些开是开在哪里啦？也不知道，还不公布啦，因为要做一个好的牛胸，我发现很麻烦，因为你要给农民好的介绍，嗯，这自己也不能说吃不饱，是，这是还在设计，啊，还要又有钱要捐出来做公益，这就困难，哦，我都在想办法。安尼，我们咧想起码嘛，好人知影讲，那想要关注，想要了解讲，你这间最后是开伫倒位啊？想要继续了解你做的代志。我真的直接输入吴少文就知啊。嘿，你输脸书、FB 输吴少文就知啊。嘿，你用台语来介绍你的三字变啊，你的名三字变啊，讲来，练习台语一下。吴少文是，都一个吴啊，吴就是。口天吴啊，好，口天吴，口天吴，好啊，后边两句嘞，小盖小的小啊，是哦，好，文章的文，哎呦，你看有个歪腰去，文章的文，文章的文，文章买噻，文章的文，好，文章的文，好啦，感谢你，我一年外不过听你讲这些台语，今麦来听感觉，哦，你又拢有伫咧偷偷练习啦，真的，谢谢少文，谢谢大家，谢谢。本节目感谢火金哥、红卡春呀、土狼狗啊、白白白以及最高龄独家赞助，感谢收听迷你君节目，感谢萤火虫、白富羊鸡、彩玉、花嘴鸭以及红冠水鸡独家赞助，谢谢您的收听，下礼拜日再去十点再会，拜拜。亚达杜阿玛伊阿库阿库比达拉伊苏阿萨萨库法鲁苏